冬天到了，有很多咳嗽的朋友，我们先大体的认识咳嗽。咳嗽从中医角度来讲，相对的比较复杂。除了伤风、伤寒、伤暑、伤湿，有甚者气虚均会导致咳嗽。还有五脏皆令人咳，也就心肝脾肺肾也会让人咳嗽。那么我们从这个角度讲，就把咳嗽分成两大类，一部分叫外感引起的，一部分叫内伤引起的。什么叫外感引起呢？就是外在的环境、气候、天气对我们产生的干扰，伤风啊、伤寒啊、伤暑啊、伤湿啊、寒热等等对我们造成的干扰，我们把它叫做外感的咳嗽。那还有一部分叫内伤的咳嗽。什么叫内伤？我们刚才提到五脏均令人咳，那么五脏心肝脾肺肾也会让人咳嗽。我们简单的分辨它们，把它们认识。我们先说五脏引起人的咳嗽。那么有人咳嗽，大家注意哈，有没有见过这样一个情况？咳嗽牵引到缺盆方向疼痛的，那么这种咳嗽多半是肺脏引起的咳嗽。那么它的根源，你不要去找别的，你去往肺上去靠拢，看看是肺虚啊，还是肺实啊？它是肺脏引起的咳嗽。那么大家再注意，有没有见到咳嗽的过程很难受，咳嗽完之后咳得脸红脖子粗？那么这种情况的，它属于心脏引起的咳嗽。这个咳嗽的根源向心脏方向去靠拢，这是它的根源。那么还有人咳嗽，咳嗽完之后就肋下疼痛，咳完很难受，用手捂着，一边捂着一边咳。那么这个咳嗽多半是肝脏引起的咳嗽，它的咳在肝。那么还有人咳嗽，咳嗽完之后蹲下，咳得小腹难受，小腹疼痛。那么这个咳嗽多半在肾。那么有人说，王老师你讲这个太复杂太专业，实际我们常见的就是外感引起的伤风或者是伤寒。我们简单认识一下伤风跟伤寒。那么伤寒这一块很简单，顾名思义，伤寒引起，也就是说受凉、被冷风吹引起的咳嗽。那么这种咳嗽有这么几个特点哈，我们一看就知道啊，那这个人伤寒了。第一，头痛、身痛，虽然说伴有着咳嗽，但是头也难受，身上也难受，同时有发热的迹象，但是没有汗，他不出汗这是伤寒的特点。那么有个别严重一点的，它会出现白痰或者是白涕，吐出白的痰或者流清鼻涕、白的鼻涕。好了，这样的情况基本均是以伤寒来论。那么什么叫伤风？伤风跟伤寒稍有区别，是受风引起。比如说它会有头痛、眼眶疼痛，它不会全身疼痛它会眼眶疼痛，跟伤寒是不是有区别？同时它有汗，伤寒的是没有汗。从这两边我们来清晰的分开它。再一个，不是伤风引起的吗？它还有一个怕风、恶风的迹象。什么叫恶风？害怕风，风一吹更难受，风一吹更加重。好了，我们从这儿来认识它，这是伤风的咳嗽。我们能分清这是伤寒的，这是伤风的，我们就能有针对性的去干预，有针对性的去调理。